这是我上喜欢的所在，也是我上熟悉的所在。这是咱家。屏东人实实在在，是大人点点啊打拼，无人知。少年人孤力走闯世界拼。我犹原记得一句话：无雨伞的囡仔，爱比别人走较紧。这八年来，咱开始对大家好好啊介绍，这是咱上骄傲的屏东。不管建设安怎进步，有的代志永远袂变。心伫倒位，厝就伫倒位，咱永远徛做伙。